各式各样、琳琅满目的美食小吃在各处的夜市应有尽有，夜市可说是美食的聚集地。台中旱溪夜市，一个新崛起的夜市区，提供我们最大逛街、享受美食的乐趣。夜市小吃魅力实在无法挡，即使是卖传统的食物，再加进一点巧思及创意，就能吃到别的地方没有的特色。经由味烤小卷的沈大哥夫妻俩，也是凭着自己的创意研发独有的口味，在每周五的晚上卖出上千只的鱿鱼。因为阮鱿鱼是拢为基丁来现洗，来就是爱保持鱿鱼的新鲜度来到夜市才互人去食到上新鲜的鱿鱼安尼。鱿鱼好吃的关键，除了采用高雄旗津新鲜运送过来的鱿鱼外，酱料也是关键之一。经由老板娘不断的研发改良后，调制出最适合的口味。酱料涂在一只只硕大肥美的新鲜鱿鱼上，来回的烧烤反面，将酱料完全入味其中。上特别就是阮的调味料，因为阮某伊的调味料，伊也是用10几样物件落去啊。沈大哥的烤小卷特别的地方是不加胡椒粉，口感鲜甜，肉质 Q 软，大人小孩适宜的好口味。好吃，好吃，口感很好，口感很好，另外也因应客户的需求，老板娘最近研发出新的产品——烤鸡翅。鸡翅这项是新的产品，这卖2、3礼拜尔，这一天夜市的量差不多1500只。鸡翅先经由10多种的中药以及香料腌过、卤过、泡过后，将乳汁完全吸入鸡翅中，等到了现场再进行烧烤。鸡翅一天也是卖上千只。小姐，你常买吗？对，那可以讲一下它的口感吗？还不错啦，小孩子比较喜欢吃啊。哦，就礼拜5都会来买。哦，那讲一下它的口感好不好？口感哦，很好吃啊。很好吃哦。对啊。那有吃过翅膀吗？翅膀就没有。哦，也喜欢烤。哦，你喜欢吃烤肉？对啊，好吃啊。好吃哦。好，谢谢。卖鱿鱼卖足久的拢固定一只咧卖安尼。这旱溪东路观光大夜市，星期2、星期5、星期6。这种如此绝配的好味道，您还在等什么呢？在这不景气中，想寻找创业的良机吗？经由味烤小卷可以辅导您创业的机会哟。